你这个根本不是打诈，你这个根本是什么？你这个根本是假打诈之名，当封锁之实，就是很荒谬。来，汉姐你怎么看？这是选择性打诈、针对性封杀啊！因为过去的资料大家都非常清楚，民进党声称小红书2年诈骗2亿，严重可恶。脸书单天诈骗就2.8亿，比小红书2年的金额还要高，一天呢？脸书安全，对吧？所以然后小红书诈骗可恶，然后脸书这是自由民主的空气。而且因为今天刚好最新的新闻嘛，就讲到诈骗了，太子集团全部交保。那特殊说他从不进公司啊。当然了，就是说他们可能就是不符合羁押的要件，但是人民自动就会觉得法官跟检察官为什么面对真正的诈骗集团，好像都是纵放。那柯文哲也好，然后呢，或者像马德，那就要把他羁押起来，或者呢，像是国民党的这个防旅主委就要把他羁押起来。这就是这个抓到了打诈骗集团的实习生，然后纵放诈骗集团 CEO， 就类似民进党现在的概念。那所以民进党的这个打诈从头到尾就是打假的。那实际上对于小红书是背后的政治目的非常明显。那如果这个平台他也不去谈论政治，也不去谈论国安，都没有，那他讲一些生活上面的小事情，日常生活的事情，那尽他的目的，政治目的是什么？就是不能让台湾人看到大陆的美好跟先进啊。某一位名嘴说，中国大陆那个什么第5代战斗机，它只能飞10分钟，然后后来在那边笑嘛。类似像这些话，其实对我们有任何意义吗？其实没有，反而你要告诉我真相，告诉我到底他强在哪里，多强了，我才要知道要更强化自己来去保卫自己嘛。但你今天不是，你叫了一堆名嘴来告诉大家说那个是纸老虎，那个不堪一击，他的飞机只能飞7分钟，起飞就准备要降落，毫无战斗力。当你一直告诉国人家，那我们国人就会觉得，那我干嘛要努力在国防？我干嘛要努力健身，强化自己的战斗力？不用嘛，因为你们都告诉我他很弱，他很烂啊。其实这个反而不对啊，所以我还是希望让国人都看到真相。当你发现你所谓你自己定位的另外一个势力，或你的竞争者越来越强的时候，其实我要那个斗志要更强化自己，那不是对我们国家更好吗？就你今天不是，你今天就是尽量告诉大家他有多烂，只要他做出任何好的东西，你们不可以看哦，他的好东西都不可以看，还有他的好东西都骗人的。那他其实很可怜，他只能吃什么茶叶蛋，然后什么天气冷的时候要拆窗户下来烧柴火取暖。你如果还是一直这样告诉国人的话，其实我觉得对不起我们这块土地上面的人是这些政治人物。我们还要强调一个点，免得我今天我就要被扣帽子，还是一样，我们没有在替任何人讲话。我心心念念的还是我们台湾这块土地上面的每一个人，我心心念念的还是这个。但是你不要用骗的方式来骗大家。这样是不对的。我没有在替中国大陆讲话，我没有在替任何一个平台讲话。是。但是拜托所有东西，我们回归到法治面，回归到事实面，我们要怎么做对我们最有利，我们要采那个方式，而不是什么都是用画一个假的那个泡草，对，然后或者一个泡泡在那里骗大家说，我们多美好啊，那个没有用，泡泡有破的一天，真相也有显现出来的一天。相信历史，揭开真相，欢迎收看《历史没话说》首播，我是主持人历史哥李一修啊。我们今天呢是我们《历史没话说》的第1集啊。要怎么让历史没话说呢？当然要透过真实的讨论啊。所以我们今天呢来欢迎这个重磅来宾啊。第一位呢是要先恭喜一下刚刚通过呢国民党啊这个内部啊这个算是协调啊，然后确定呢经过民调的检验啊，来接下来准宜兰县长的候选人。那也是我们立法委员，也是前检察官，我们来欢迎吴宗宪宪哥。大家好。好，再来呢是台北市议员黄婉婷。主持人好，大家好。好，我们今天来聊这个网络的议题啊，因为大家也知道历史哥也是做网络起家，大家一般也会喜欢称呼我网红嘛。那所以我们用的这个社群平台是非常的多，今天很多元哦。那么当然每个社群平台有各自的属性啊。前阵子呢有一个社群平台被封锁掉，然后这个引起巨大的争议，原因是什么？说它是一个诈骗单位。但为什么它是这个诈骗呢？说啊，这个就是小红书啊，说把它封锁的原因是2024年啊，当时至今呢累计超过1706件诈骗案，超过2亿4768万台币的财损啊，并且呢未依这个规定设立台湾法律代理人，然后这个相关讯息说它已读不回啊。具体措施是内政部刑事局实施网路停止解析及限制截取，让用户无法登录小红书内容啊。这件事情啊，其实引起了相当的轩然大波，到现在啊，依然啊这个震动不止啊。因为呢，台湾啊小红书的活跃用户已经超过了300万了，是一个成长非常快速的平台。我个人也是小红书的用户，虽然我不算非常活跃，但是呢，像我们全公司啊，所有的人都在用小红书，因为我们公司现在都是女生为主啊。那基本上呢，以我了解的，几乎女生都用小红书，包含连我妈妈都用小红书啊。那我这个开节目之前呢，宪哥你太太也用小红书？对啊，他有在用，我自己是没有，我自己是没有在用小红书啦，但他大概是看做菜啦，因为他对那个什么烤面包啦、做菜他蛮有兴趣。就我是听他讲说，他就是从小红书去学一些做菜什么的事情，但是因为我自己从来没用过，所以我也不知道说那个平台好不好用。是。
那其实小红书这件事情，现在有很多人认为说他很冤枉。第一个，他在台湾呢，就是很少去涉及到像政治相关的，可能他在谈政治相关很少。比如说台湾更多人使用的像哔哩哔哩，它里面这个政治相关的东西就会比较多一点。那可是之前他也在大学被封过。那讨论生活很多，汉庭用吗？小红书？偶尔就是如果要特别的查一些大陆的资料，好，或者因为比如说历史哥也常常去大陆旅游啊，那你就专门就到小红书上查旅游的攻略会相当好用。因为像先前呢，我们台北市议会去纽澳考察，我们就有议会的同仁，是查小红书在纽澳的攻略，因为很多大陆人嘛，那他们在纽澳的这个旅游啦，然后他们的这个吃穿啊，或者在当地的一些建筑特色，然后都查小红书。我觉得小红书是这样，它的这个界面真的非常厉害，它的界面甚至已经超过 Meta 系列的，比如说 IG 啊这些的一个灵活度。因为比如说我们发小红书，你有在发吗？没有，你平常没有在发。像我有在发，比如说我要发30张照片，那很多平台是发不了那么多张的，因为像我们去一个旅游，那个行程很长嘛，然后它很厉害是什么呢？它可以自己帮你配音乐，帮你配节点。那个音乐会哒哒哒哒哒，然后它是自己节点，然后它可以自己，但是它又不是一个影片哦，它是自己音乐加起来它是分开的，但你也可以一键生成影片，就它很复杂，然后它也可以它的版型可以方的，然后做成像拼接版一样，所以非常滑顺，我觉得很厉害，就是它的算法，然后它的这个，当然我们今天不是来替小红书宣传的啦，为什么提到小红书呢？主要是最近在网络上呢开始有很多的这个小红书的。这个他们叫小红薯嘛，它的这个使用的团体那就做一个联名请愿的部分，叫做数位开放与产业共融，解除小红书技术封锁及建立透明治安审核之标准声明那这一些网友呢，他们呢在开始发起这个号召，然后我也收到了一份他们希望呢对行政院、内政部、速发部相关主管机关那他们提到说，我们是一群深耕台湾的内容创作者。经营产业经营者的数位公民，对近期政府对于社群平台小红书实施技术封锁深感遗憾。封锁至今呢，不仅未见治安的疑虑具体改善，反而严重冲击在地的产业生计损及台湾引以为傲的网络开放性。今日呢，共同发起呼吁政府正视民意，立即终止黑箱式封锁，回归法治透明监管核心诉求有3：一、立即停止技术封锁，恢复民众接取权利；二、正视对观光及微型产业的冲击。刚才讲到小红书的功能，这个观光产业，你看汉庭就是有提到这个。第三，以开放导向取代这个防堵思维那当然这里面涉及几个点嘛，一个是法律层次的问题因为这个最后他是用内政部警政署。那讲到法律呢，因为宪哥以前干检察官的嘛法律问题呢，你自己也是一个法学者，那你怎么看呢？就是说，大家都说这个法律没什么问题可是老百姓就觉得说这个也太荒谬了，这里面有一个很大的撕裂感。其实我们先回到最基本来看嘛，就是说我们到底为什么第一个我们想要允许一些平台啦，一些大家有机会发言大家能够使用，我们回归到去思考宪法，因为从宪法的角度，其实我们人民有言论的自由、表现的自由。所以从宪法的角度，我们本来就会欢迎大家勇于出来表示自己的意见，然后利用各种平台，你拍影片出来啦，这都是言论自由的一种表现嘛。那你今天这些平台的存在有很多，那你今天要把它封掉，不是不行。虽然宪法有给予人民的言论自由，但是它可以透过法律保留的方式，有就是说合法的状况下，符合比例原则的状况下，我确实是可以。对某些东西加以限制，比如说我今天言论自由，但是如果你在网络上面鼓吹杀人，那我就把你封住，这个是合理的，这个也是应该的。所以这个就是宪法有保障言论自由，但是我们可以从很多角度去思考之后，认为有其必要性，我们就用法律来去限制。好，那所以本来今天一个小红书这个东西在这个公开的平台上面本来是没有问题，你保障它也是言论自由的一部分。那我们今天就要回过头来看，那到底政府是用什么理由来去封住它？对，好，那目前内政部给大家理由说它是这个涉及诈骗什么什么之类，但是这个理由其实我觉得大家明眼人都知道这是借口，这不叫理由，这叫借口嘛所以那个时候其实我觉得，但我先第一个声明因为我自己也没有在用小红书，我也不替任何一个平台做广告，是我们持平的来看待一件事情。
我们现在诈骗案这么严重，小红书到底占的比例是多少？这个才是核心的问题。如果今天小红书它占的这个国内诈骗比例非常的高，政府又管不了，那它必须用封锁的方式来去做最后的一个救济手段的话，那我想全民绝对支持。但是我记得那时候内政部所公布的数据，脸书的诈骗是小红书的800倍。那这个时候你认为说，脸书不用戒，但小红书要戒，这个在民众的观感上就会觉得，那为什么？我跟各位报告脸书以前啊，我们跟他要资料他也都不给啊，而且很长一段时间他是不甩你，完全不甩你。检方跟他要资料，他是连甩都不甩的。现在你要跟他要资料，他还有非常多的规定，一大堆规定之后，你都必须符合，他才会给你资料。其实是很辛苦。我们要像这些美国的大企业要的东西，其实我们的政府是帮不了忙的哈。好，那所以我们今天回过头来看，如果你用打诈这个东西来去封锁它，那你必须告诉人民一个合理的理由。是好。但是目前为止我们听到，我就说其实这是借口不是理由。那你说打诈我们支不支持？我100%支持啊！这2年在立法院里面各项新的打诈法案，还有那个科技侦查法，我几乎都是主导的啊。所以我个人打不打诈，我坚持打诈。但是打诈你不能拿这个包裹出来搞你的政治意识形态啊，我是不喜欢这样啦。但是背后是怎么样？我想大家心里都有一把尺。那你今天我刚刚讲的嘛，脸书的诈骗是小红书的800倍啊，这是内政部的数据啊。那为什么脸书你却没有任何作为？好，那如果我们用打诈这个东西来说的话，我之前在质询的时候，台湾还有另外一个东西诈骗是很严重，就是虚拟货币。是，那虚拟货币有85%的虚拟货币的那个币商根本都不知道是谁啊，政府也不管。那每年被骗了很多钱，政府也不管，所以这是问题的所在。你真正的核心诈欺集团所使用的工具以及平台，你都不积极的去打，然后你打一个，因为我刚刚看了一下数据哈，依照内政部所提供的数据，小红书在被封之前，它平均诈骗案一天是2.4件，好，那所以脸书是它的800倍这样，所以你知道怎么去不2.4件很荒谬，它有300万月活所以我就说300万人一天2.4件，所以我是这样嘛，我不是反对你封任何一个平台，但是你要给我们一个合法合理的理由。对，这个是重点，给我们一个合法合理的理由，告诉我你为什么要对它施以强制力，不准它继续使用。那否则你这个东西就蛮莫名其妙。所以你从法律的角度来看，我必须告诉大家，打诈从现有的数据来看，这个只是借口而已，所以这不是一个事实啊。但是那政府要不要告诉我们真相？或者是你就让人民自己猜？其实让人民自己猜对政府不是好事，因为人民其实大家都心知肚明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啊。对啊，我想这个其实就是在这一份的联名请愿里面他们的结语其实也讲得很清楚，他就讲到说，自由与安全不应是对立啊，期待政府展现民主自信，解除不透明的封锁，让网络回归开放，让产业回归生机，让灵感回归生活。因为数位平台的发展由来已久，相关的法令法规也不是没有，它的处理也不是那么的不成熟。那打诈这件事情，那政府是一天到晚都在打诈啊，越打越诈，也这个比例是低啊，这个。到底我就讲说，到底干小红书什么事情？不是替小红书讲话，就是数据面。我印象很深刻是，当时数发部这个他们有公布一项数据，结果呢前几名都是 Meta 系的，Meta 系的这个脸书啦、IG 啦、Twitter 啦，最厉害是 Meta 连播广告都是诈骗的大宗。我说哇操，你 Meta 你连广告你也审核一下吧。你连 Meta， 但什么叫 Meta 联播广告？大家知道，就是跟 Google 联播广告一样，它就会呈现那个小框，有没有在那边闪那个广告？这是很荒谬啊。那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刚才宪哥讲的关键，大家其实很清楚，你这个根本不是打诈，你这个根本是什么？你这个根本是假打诈之名，搞封锁之实，所以很荒谬。来，汉铁你怎么看？这是选择性打诈，
针对性封杀啊，因为过去的资料大家都非常清楚，民进党声称小红书2年诈骗2亿，严重可恶，脸书单天诈骗就2.8亿，比小红书2年的金额还要高，一天脸书安全，对吧？所以然后小红书诈骗可恶，然后脸书这个是自由民主的空气。所以真实的目的当然不是为了要打击诈骗真实的目的就是意识形态上面的操作。所以而且民进党所用出来的理由呢，也非常的可笑你看，因为刘世芳告诉大家，我们都有去函，对方已读不回，这也是他们用来加强自己论证的一个道理。说你看那个其他都有公司其他都有联络就你小红书没有在台湾有公司，而且寄信过去已读不回。但是刘世芳跟民进党从来没有告诉大家，怎么证据叫做已读不回？他只有说10月中的时候给海基会去一封函，对吧？可是国台办也告诉大家，海基跟海协早就没有沟通了。对，所以请问海基会有没有把这个函送到海协会？这个函有没有交到小红书的公司？不知道。那请问你民进党交了几次呢？而且这要问民进党是不是明知这封信件、这封通知根本送不到小红书公司的手上，然后才去这么做的？那这个叫做设局而且对于一个跨国的企业来说，民进党1个月寄信，对吧？就寄了一封信，然后呢1个月之后就说，你看他已读不回，要把他封杀，这也太违反比例原则了吧？跨国公司本来的很多行政作业就会稍微比较冗长，对吧？你说你寄了一封信3个月，那如果没有回应，是不是再联络一次？这才是比较正常嘛。结果寄一封信，然后呢1个月之后就封杀，所以在我看来，这更像设局。我补充一下，其实很早期你说那个脸书这些，我们跟他要东西，他都是不给的。你要知道这个是事实，这个在司法实务第一线的人都非常的清楚了。早期在面对这些美国公司，你跟他要东西，他是甩都不甩你。那为什么政府从来没有强硬起来说要封锁这些东西？你的意思是说，当时你在做检查工作的时候，其实很多的案件都是涉及到脸书诈骗，因为我记得脸书初期有很多这些，还有一些非法讯息，就是这样子。那你们行文他们说完全不管，完全不理啊。可是他在台湾不是有那时候就有办公室，他也不理，他们就不理就对了。反正他就有办公室，他也不鸟你。对，所以这问题就出在当然后来是经过很长时间的沟通或什么，那他们也是有很严格的限制啦，并不是你行文去跟他要，他就会给你。那这个东西，那你要不要出来说为什么以前这样，现在又变另外一套？所以，就像你刚刚说的，到底你跟他要资料，那到底这封信有没有到达对方，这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啊。那或者是说，其实大家从头到尾就不希望对方有回应。对，这个我们都不知道，但是我要讲啦，就是你从实害面去思考啦，确实它的诈欺的件数远低于其他的平台。那这个时候严重的平台，如果你这么冠冕堂皇的说我要保护国人，说我必须做这件事情，那伤害国人更重了，你却不管。所以说，我希望我刚刚讲，我们先不要讲说锁定在脸书平台，你那个虚拟货币的事情你也不管啊。对我刚刚讲嘛，这个我们国家有超过80%的人的这虚拟货币，它的投资都是利用国外的币商啊。对，那这个东西你完全不管，那每一次哪里出事，我们这边一堆人血本无归。那政府你有想过这个问题吗？对啊，那也都不管，但是他会去管，他觉得政治上面要管的了。而且因为今天刚好最新的新闻嘛，就讲到诈骗，太子集团全部交保。这特助说他从不进公司啊。当然了，就是说他们可能就是不符合羁押的要件，但是人民自动就会觉得法官跟检察官为什么面对真正的诈骗集团，好像都是重放。那柯文哲也好，然后呢，或者像马德，那就要把他羁押起来，或者呢，像是国民党的这个黄旅主委，就要把他羁押起来。所以我刚刚一直讲就是为什么刚刚一直讲那个虚拟货币的事情，因为这境外币商在国内没有落地这个事，我已经对金管会主委，我已经前后咨询过2次这个议题，就是这些币商没有在台湾落地，政府也管不了，但是民众又大量的用这些境外的币商，但是他就不管了，他就完全就是不管了。他跟你说没有法源啊。我2次咨询，没有啊，我2次咨询他就是没有办法给我一个答案啊，所以我就说，如果你有像
内政部长这么厉害，对吧？这个可能对国人造成伤害哈，以毒不回未在我国落地的话，那我就一律把你封。那你为什么毫无作为？那你要知道，虚拟货币的诈骗案那个是非常惊人的一个数字那个才恐怖，而且追都追不回来。对，那就那一块没有人管，然后这个小红书的部分一天2.4件，然后一定要用力的管。所以我在想，有时候政府是这样啦。其实这个政府常告诉我们都是借口，不是理由。对，好，永远都是这样。但是我跟你讲，我现在其实我渐渐发现一件事情，其实现在民众越来越聪明，现在资讯越来越透明，大家都知道你在鬼扯。我觉得人民都知道嘛。那每一次发生了什么事情，政府从来没有想把问题解决，他就是找一个理由，然后借口找一个借口把它解释过去。现在的政府都是这样。那我觉得小红书这件事情上面，我看到的点是这样，因为我从刚刚论述到现在，你要对于一个东西要施以行政处分，你要把它封掉，不是不行，但是你要说明清楚你的理由。但是当你的理由讲到最后，我们发现大家都觉得笑死人，这怎么会是理由的时候，那其实人民是觉得你就是在搞鬼嘛，大家心中有一把尺就知道你在乱搞。但是内政部长都会说一切合法合规啊，我们有这个权利啊。你不觉得很多事情在某些人嘴巴永远是双标吗？是，比如说我们的内政部长最喜欢扣别人红帽子，对，但是跟他有关的时候，又是另外一套讲法了，对啊，所以这就是我们看到现在国家的状况。但我还是回到那一句话，人民越来越聪明了，没有那么好骗。所以其实我们看到这里面最大的关键就是政府其实根本打诈这件事就是一个巨大的借口，拿这个借口，刚才谢哥讲的非常非常的好，其实讲是原因，实质是借口，可是他针对小红书有他的一个目的性是很强的。那太子集团这个我是觉得最荒谬的，因为太子集团当时是先被美国人扣了150亿耶，而且太子集团在英国有1亿英镑的房产啊，我的天啊！然后现在陈志这个主谋直接从柬埔寨被人家拉去大陆关起来了啊，结果他在台湾的这些共犯反而过得很快乐，又可以交保，还可以穿暴露装，可以干嘛的？就是搞了这个，就是你到底是打诈？限制言论，所以对小红书来讲，它现在，所以我们现在有2条思维啊，一个就是打诈是打假的，而且这个币上的事情我印象很深刻，因为我以前有个工读生，她男朋友在玩币，结果她总共她男朋友被骗了200多万，就被倒账嘛，然后200多万，结果后来去跟检察官讲，然后检察官就把这些受害人召集起来，后来呢，他们后来就辅导，就说要跨国诉讼，结果就马上他们那边的专家就说。你这个不用讨了，你没有10万美元，你那个你赔本啊。对啊，因为你没10万美元，你律师费付就付完了嘛。对，没错。可是200多万台币耶，我天哪！所以我们国家根本没有在重视。其实我还是必须回到一个，就我在立法院2年，我的心得就是，其实这政府并没有用心在照顾好我们的人民，他在搞就是他政治斗争。其实太子集团这件事情其实是一个血淋淋的例子啊。在美方告诉我们之前，我们这里什么都不知道。但他的总部他的人都在这里耶，我们这里什么都没有掌握。那我质询的时候，我问部长，我们什么时候就已经开始有在查？事实上，他在查的根本不是诈欺案件，他是2个他们成员里面的人2个有一些纠纷，所以他现在要硬凹嘛，说我什么时候就已经有在查。事实上，他查的那个东西根本跟诈骗案完全无关了，所以就是用骗的嘛。那我觉得你骗别人就算了，你骗我一个当过检察官的，我总会不知道。那我问他说，那你有没有立案？立案总是有个他治案嘛，你又讲不出那个他治案是什么。是，如果你今天敢跟我说，你在美方通知我们之前，我们就已经在查这个案子，那一定会有一个他治案的案号。就他这案号永远讲不出来，他是讲我们有在查。后来我去了解一下，原来确实有在查，但是跟本案完全无关。他们是黑吃黑，对不对？就是对啊，就是他们那个成员之间个人的纠纷嘛。那检察官在办那个个人的纠纷，根本就跟这个集团诈骗无关。但是拿出来硬凹，那这就是我们现在政府的态度。我希望的政府是实话实说嘛，你没有查就没有查，那我们以后再好好改善这一块。我们希望能够跟美方的资讯交换要能够更畅通嘛。就你今天你不在干这个事情啊，美方已经查了很长一段时间，到最后把资料告诉你台湾，你这时候才恍然大悟，原来有这件事情，那你不觉得很丢脸吗？那发生这个事情，我觉得该做的事就是好，我们亡羊补牢，
赶快去追，赶快去查。就我们的部长不是这么干，是在立法院质询的时候在那边跟我鬼扯。那他治案哪一个他治案，哪个地检署他治案案号几号跟我讲，你讲不出来啊，所以从头到尾在骗人。那当我在质疑这个时候，你怎么可以说我们检察官没做事？我们检察官多辛苦什么什么？不要道德绑架这些检察官有一堆都是我好兄弟，他们都很辛苦，我知道。但是有一些事情没做好就是没做好。我不是在讲，不是说一定要找你麻烦，而是当你发现这件事没做好之后，那我们是不是要想办法跟美方那边他们的，因为这应该是 FBI 在做，跟 FBI 的沟通要能够更畅通嘛。他们有发现这个状况的时候，我们就赶快介入，大家一起来查。那我以前在当检察官的时候，我负责社会案件，有一个驻美治安号，就帮助了驻美国的驻美治安号。我以前也帮 FBI 查了很多案子啊。那为什么这一块现在状况没有那么好？那是不是我们要告诉现在的我们的，譬如说国两司，你要跟他讲这个部分要再加强嘛？问题不就在这里吗？我们发现问题了，我告诉你要再加强，那把它补起来就好。但他不是，他就找个理由在那边乱扯。所以其实打诈不利，就后来用这个理由来做一些政治的那个运作，这反而就不好了。这是让人最愤恨的地方，就是说你打诈不利，然后这么大的案子装聋作哑。小红书这个你竟然敢拿打诈给力的方式来说，你看我们打诈好给力，就是这个太可恶了，你知道吗？就是相当于是说啊，你自己平常就摆烂，结果人家戳你的时候说，我哪有摆烂，我做得很好，你看我还踹了那个地方2脚啊！那以前有人会骂那个警察，说那个流动赌场你不抓然后在公园里面抓那个阿伯，这个举例对啊，因为我们也是这样，会跟他说你不要这样，你要抓那个职业级，抓那个阿伯打麻将，对啊，然后就去那个公园里面抓那个阿伯象棋，上面放打象棋那个100块200块在那边赌那个，他去抓那个，因为过年期间抓那个赌博都有那个业绩，对他的绩效都会加成嘛，他们那时候会这样，但是我们会念他啦，对啊，是汉田。这个就是这个抓到了打诈骗集团的实习生，然后纵放诈骗集团 CEO， 大概就类似民进党现在的概念了。那所以民进党的这个打诈从头到尾就是打假的。那实际上对于小红书是背后的政治目的非常的明显，因为早在2022年的时候，就有不少绿营的学者人士就是说，小红书这个东西很危险啊，那它呢就是会危害我们台湾下一代。那在去年有问题啊。我请教，因为我说我自己没有在用，但是我听我太太讲，它就是一些生活上面的，我说做菜或者你们刚刚说旅游嘛，对，它好像它里面是不能讲政治，对，不行，它会有2种做法，第一个是这个限制你的传播，比如说你贴一个这个政治类的贴文，它的流量会非常低，而且几乎不会出去。第二个就把你删掉，甚至呢就把你封锁，因为我遇过一个事情，就是我贴了一个，我把它当一般社区使用嘛，贴了一个类政治的东西，哇，我整个小红书被封掉，后来是拜托大陆的朋友去帮忙沟通才打开的。不，但这是我的一个疑问啊，就是说，那如果这个平台它也不去谈论政治，也不去谈论国安，都没有，那他讲一些生活上面的小事情，日常生活的事情，那尽他的目的。政治目的是什么？就是不能让台湾人看到大陆的美好跟先进啊。对啊，就是这个2022年之前开始绿的开始警觉到，就是说这些会危害到台湾的年轻人，就是让他们去看到大陆多美好、多风光、多漂亮。然后在去年5月份的时候，大陆的学者张维维还讲说，台湾年轻人都使用抖音，所以都使用抖音、小红书，所以如果未来统一的话，治理不会很困难。还要讲这句话，那就更加触动到了绿营的敏感神经。可是我记得我自己看那个脸书啊，脸书很多影片也都是大陆在介绍，或大陆拍，或甚至大陆的戏剧的剪的那个短语音嘛。那边不会有风险吗？如果你推论说小红书的这个说那个一些日常生活是有风险，那为什么脸书有？所以绿营是智障。因为小红书只是平台嘛，就影片是到处都有，也有很多人就是把小红书跟抖音影片下载来传到 YouTube 跟传到 IG 跟脸书上，所以都是同样的影片。所以民进党只是封杀了一个平台，但平台里面的内容还是大家都可以看得到，那只不过看可能更加的麻烦。重复的嘛，就是他们都会
因为如果我今天是创作者，我创作一个影片，我当然每个平台我都丢啊。对，当然因为我的成本在创作的那个作品嘛，那创作出来我上传各个平台，那没有什么太大的成本啊。那我当然每个都丢啊。那你进 A 这个平台，那民众还可以从 B、C、D 平台看到，那目的在哪里？对，这个再讲一个比较好笑的，因为民进党这边也一度想要禁止 TikTok 嘛，还有想禁止 TikTok，还有想进哔哩哔哩。对，那 TikTok 呢，因为就是海外版的这个抖音啊，那大陆的抖音跟这个是不兼容的。然后呢，很多大陆的网友，那其实很多人就会把大陆的抖音内容放到 TikTok。对，所以呢，就大陆的网友翻墙来留言说，我以为到墙外怎么看的还是一样的东西，因为好的东西都一样。可是那些东西不是在脸书跟 YT 也都一样吗？好的东西都会有，那当然还做很多个别细节。那比如说那个比如说那我去什么上海、北京的这种当地的旅游，那很显然就不会有人专门把它去搬到脸书或者是 YT 上。所以民进党当然是政治目的啊。我说在去年因为当大陆学者讲了这个话，那民进党就高度的紧张。陆委会说，怀疑小红书有统战的作用。陆委会原话哦，高度怀疑小红书有统战作用，就是因为张伟伟讲那句话吧。高度怀疑耶，那是什么？堪比雍正的这个清风案，对吧？就是搞文字狱啊，有没有任何证据？没有，为民所指。好，而且这个在绿营的脑袋当中，就好像觉得说这个小红书就是只有共产党的党中央，然后跟台湾人在看，不是啊，对吧？他一定是这么想，他就觉得你看共产党发布洗脑的东西，然后专门给我们台湾人看，不是嘛？他全世界人都在看。而且在去年年初，因为美国曾经发布一波要禁止抖音的这个新闻，所以有大批的欧美网红就移到了小红书上面。那当时大陆呢，这个就是这个海来了，或者说当时大陆留言说要出海，结果海来了，就引起一波小红书的难民风潮。对，所以全世界的很多人都在使用小红书。那为什么呢？当然是因为它的功能非常的方便，它的界面也比较这个人性化，而且就都是这种旅游、美食、穿搭、美妆，因此使用的大多数其实都是年轻女性。对，这就是民进党紧张的地方。对，因为这个票就是民进党很难去接触得到的。所以说，到底小红书有被封掉吗？就是它只封你在实体电脑上的一些网页，那可能特定的这种手机如果是海外版，就是我们从那个 Google 商城或者是这个海外版去下载的话，你 IP 是海外的话，就是非大陆 IP 的话，它就是会有部分解析障碍，就是说它有时候读一读，它就不见了，会卡住，然后有时候有部分的使用障碍，然后你再重刷可能会有的时候打不开，有时候打不开。对，有朋友分享一个小红书的连结给你，可能打不开，对，那你要额外再操作一下。但是很荒谬啊，因为我们常讲说这个数位长城，是民进党最喜欢嘲笑中国大陆的。他们常讲说，你看他们就是不民主啊，没有言论自由啊。你看了他们看的都是墙内的东西，都是什么？都是洗脑的，相信政府，相信党，对不对？世界都是好棒棒啊，就是这种概念。那突然之间，怎么我们的网络封的比他们还严格啊？封的真严死死的，非常的荒谬啊！所以。言论自由跟这个所谓，刚才其实有提到，言论自由跟你这个限制，言论限制是为了就是公众利益嘛。对。可是言论自由是最大的公众利益。符合比例原则、啊。是吧？这个比例原则怎么说呢？它这个还有符合比例原则吗？没有，所以我刚刚就讲嘛，就是说我就说嘛，就是说言论自由不是不能限制，而是它限制的时候，它必须要有法律保留，它必须要法律规定，然后它必须符合比例原则等等，这个宪法上面就做这样的要求哦。所以你今天我们就讲嘛，你今天一个它的800倍的脸书你不处理，那你去处理它，但你又讲不出一个比较坚强的理由的话，其实大家就觉得那就是借口。就我刚刚讲，就是借口啦，这个大家也不用怀疑了。好，接下来我要讲梗。讲梗，就是说，你看绿的都在讲，你看这个上面就很容易有这种政治的东西都会被洗脑。第一个，他们根本完全无知，里面上是不会有政治，而且大家要上小红书，本来的目的就不是去看政治内容嘛，谁这么去？大概就是去看购物啦、旅游啊，对吧？就好像不会有人要上这个成人网站去搜寻微积分一样。但是真的是有人在成人网站上教微积分，也是有。原来你都。没有，他是很有名，他已经到了这个，就是大家都知道。所以重点就是说，这个使用的目的跟取向就不一样。那绿的都说，你看这个里面已经都藏有统战的这个问题，比如说，那我如果去看看这些猫猫狗狗，对吧？狗狗打哈欠很可爱啊，这个就是大陆研发的生化武器啊。
哎呀，你不知道吗？那我如果是看一些减肥教学，对不对？他比如说我们要这个认识这个你的脂肪啊，然后呢，那个我们要少做多站，认识脂肪，少做多站，这就是赤裸裸的认知作战啊！所以这个你刚才讲到这个很关键一个点，但是这个跟我们今天主题没有关系。哎呦，我觉得在讽刺说民进党把这个小红书都讲成统战工具，是一件很荒谬的事情。其实就关键，刚才汉卿这个讲法很简单，就是说对民进党来讲，只要但凡不顺我意的，全部都是阿共仔阴谋嘛。可是回到一个核心的概念，就是说小红书今天它的使用性其实是远超乎民进党的想象，因为刚刚你提到一个关键，抖音难民潮、TikTok 难民潮。当时大家去小红书说，小红书本来是它虽然有开放给海外来使用，因为大家知道大陆很多 App 它其实是没有海外 IP， 它是不能用的。但是当时为什么开放呢？是因为有很多的大陆留学生，因为刚才讲到嘛，很多是年轻人，尤其是年轻女性到海外去，他们利用小红书啊，然后小红书其实是它是可以挂车买卖东西的嘛，所以他们很多用这个东西去买东西，因为就是你如果流血，你去 Amazon 买那太贵了，所以很多人可能用这种方式。然后难民潮当时是从这个窗口进来，结果一进来之后呢，小红书本来是没有一键翻译功能的，因为很多的，比如说像我们知道 YouTube， 它是可以你那个不同语言，它可以一键翻译，对，它是支持的。然后突然它就开发出这个功能，然后就出现了大量的就是外国博主，就我就是在小红书里面认识了很多外国博主，就是他们真的是这些自媒体，他们是从TikTok 跑过来的。那现在后来因为 TikTok 又恢复可以使用了，可是它有一定程度的限制，很多人就留了下来，它就变成双平台资源。所以现在的小红书反而走向了国际化。其实对于一些民进党最大的杀伤力就在这里，生活当中的荒谬，就你刚才讲到那个减肥的例子，荒谬到极点。然后民进党就说啊，对啊，我就是他就是阿共仔阴谋，他就是有这个治安风险啊，怎么样啊？你跟他说没有啊，没有这个治安风险啊，这不合比例啊。你这个就是违反国安，你怎么可以有这种心态？然后呢？而且谁会用小红书？你知道之前在这个 Trade 上面兴起一批说，我小时候也没有小红书，还不是活得好好的，我一样穿搭，一样化妆啊。结果下面被人家酸爆，那个是一个绿营的侧翼，然后是民进党的一个女生，她说：“阿姨好了啦。”你这年纪当然用不到，非常残忍。他跟你讲，那小时候也没有手机啊，不是活得好好的，对不对？所以宪哥，小红书这个事情，当然未来它一定会扩及到其他平台，其实已经扩及了啦。包含现在在这个台湾的公务员很多是不能使用大陆相关的平台网站，可是其实这些网站反而在美国，在其他外国，人家是可以正常使用的。就我还觉得说，因为我们是一个法治的国家啦，其实做任何事情你还是要有它法律上面的依据啦。但我们现在这几年就越走越人治嘛，越走就是说，譬如说我们看3读通过的法律不附属，一开始是先说我释宪中不执行啦，但这个东西实在凹不过去，连绿营的法律学者也都不知道怎么帮忙圆这个释宪中可以不执行法律这个。所以他最后又玩出一套新的玩法，叫做不附属啊。但其实不管是释宪中不执行，或是不附属，这两个都是超级荒谬。这个都会被未来的法律学者给嘲笑。但是民进党选择要这么干嘛？他现在反正行政、司法、考试、监察一手掌握，那立法权他也掌握了4/4嘛，所以他现在就是硬要这么干，你也拿他没有办法。但是我觉得，就你回过头来看，我很想要告诉这些政治人物们，其实我可以尊重你痛恨中国大陆，你痛恨习近平，你痛恨共产党，我都尊重。但是不要告诉人民谎话。我的重点在这边。好，就还是我再重述一次哈，你痛恨谁？你痛恨共产党，你只要听到中国2个字的会被踢笑，血压就起来，也痛恨中国。你痛恨习近平，痛恨谁，我都尊重，因为这是你个人的意思表示嘛，我都尊重你。但是请不要告诉国人假的事情。比如说我们之前讲的大陆厕所都没有门那高铁后面没有椅背等等的这些话，这些其实是谎话，这些是谎言。但是
用这种谎言堆叠出来的你的执政权，其实这是不稳固的，因为人民不是笨蛋啊。你这样用这东西堆叠出来之后，那你又怕人民知道太多，你就开始封锁这封锁那个。但是我要跟你讲，两岸一年有多少人的往返？那就算你没有去过中国大陆，像以前那个谁，那个叫范琪斐还是谁？对，范琪斐，前阵子他去了中国大陆，他骂了几十年，但是30年，对，但他从来没去过。然后我不管怎么样，但是你会从很多不同的资讯那边，你会得到不一样的东西。对，那我还是那个结论，你可以讨厌他，但是不要骗人。而春晚的那几台机器人这样跳舞，有人说那个是假的。好，那当全世界在想要怎么去因应这个问题，中国大陆它的人工智慧以及它机器人的那个灵活度，它到这个状况下，我们要怎么样让我们的产业在未来能够跟中国大陆的产业一拼的时候，但你跟国人说，那个假的，那是人躲在里面，那我们的产业怎么办？那我们的产业觉得，对，我相信政府说那个是骗人的，那我们的技术还远远在中国大陆的机器人之上，所以我们不用努力，要这样吗？还是应该我们所有东西我们就摊开来看，我们告诉国人所有的真相，那我们才能够赢。就像某一位名嘴说，中国大陆那个什么第5代战斗机，它只能飞7分钟而已，然后后来在那边笑嘛。那还有从淡水河口拍的那一张远程的那个，就是拍的那一张那个监控照片，是这个监视器的一个截图，或者是说他也有人说中国大陆的军舰它只会在水上浮而已，类似像这些话，其实对我们有任何意义吗？其实没有，反而你要告诉我真相，告诉我到底他强在哪里，多强了，我才要知道要更强化自己来去保卫自己嘛。但你今天不是，你叫了一堆名嘴来告诉大家说那个是纸老虎，那个不堪一击，他的飞机只能飞7分钟，起飞就准备要降落，毫无战斗力。当你一直告诉国人这样，那我们国人就会觉得，那我干嘛要努力在国防？我干嘛要努力健身，强化自己的战斗力？不用嘛，因为你们都告诉我他很弱，他很烂啊。其实这个反而不对啊，所以我还是希望让国人都看到真相。当你发现你所谓你自己定位的另外的势力，或你的竞争者越来越强的时候，其实我要那个斗志要更强化自己，那不是对我们国家更好吗？就你今天不是，你今天就是尽量告诉大家他有多烂，只要他做出任何好的东西，你们不可以看哦，他的好东西都不可以看，还有他的好东西都骗人的。好，那他其实很可怜，他只能吃什么茶叶蛋，然后什么吃不起榨菜，天气冷的时候要拆窗户下来烧柴火取暖。你如果还是一直这样告诉国人的话，其实我觉得对不起我们这块土地上面的人是这些政治人物。其实现在这样讲，我们就知道为什么小红书罪大恶极了，因为小红书所呈现的都是生活的美好，而这也是他们的口号啊，呈现生活的美好。而且小红书里面你去看他们，他说哇，大家生活真的过得还不错，很快乐，很正向。我们还要强调一个点，免得我今天我就要被扣帽子。还是一样，我们没有在替任何人讲话。好，我心心念念的还是我们台湾这块土地上面的每一个人，我心心念念的还是这个。但是你不要用骗的方式来骗大家。这样是不对的。我没有在替中国大陆讲话，我也没有在替任何一个平台讲话。是。但是拜托，所有东西我们回归到法治面，回归到事实面，我们要怎么做对我们最有利？我们要采那个方式，而不是什么都是用画一个假的那个稻草人。对，然后或者是一个泡泡在那里骗大家说，我们多美好什么啊？那个没有用，泡泡有破的一天，真相也有显现出来的一天那一天。我们的子子孙孙何去何从？我们要担心的是这个点。对，所以不能被看见真相。汉典最后补充一下，就是说，如果民进党是认真的要来解决这所谓的小红书内部的诈骗问题，那当然是应该寻求既有的两岸司法互助管道，透过刑事局，然后来跟对方的这个相关公安部门去做对接跟接洽。因为小红书公司内部
当然也会希望清除一些假账号。所以小红书因为尤其 AI 时代很发达，有很多那种假人啊，这各个平台都有。对，小红书自己内部也在做清理。过去呢，他就曾经清理过大概300万个几十万个这种492万个违规账号对吧？所以如果台湾跟他讲说，哪一些账号都有问题，他们一定也很乐意的要去做清理跟维护。但关键是要有正确的沟通平台，所以说要有两岸的司法互助机制，或者是说两岸要恢复沟通，这才是真正你想要保障台湾人如果在大陆的平台受害的正道。对吧？那你才不会因小失大，然后因噎废食，就为了少数的诈骗个案而封杀全台湾300万的用户，让台湾人还要自己买个翻墙的 VPN， 这很荒谬可笑吗？而更荒谬的是，当我在网络上提出来说，我们应该要加强，你可以请国台办帮助啊，要两岸司法互助啊，绿营就说瞎扯，找国台办帮忙。好奇怪，这件事你不找国台办帮忙，那你找谁帮忙？你当然你联络不到小红书，你当然是请国台办帮你转交给小红书啊。那目前不也是透过海基会跟海协会试图要联络到小红书公司吗？那如果这个管道断了，那不然你要找谁帮忙？所以恢复两岸的沟通管道，这不仅是在小红书上，在任何两岸的企业，不论是台商啊或普通台湾人，然后受到了一些任何不公的待遇或需要协助的事情，那这才是未来的解决之道。但是你讲的这个东西是他要解决这个问题。他如果是想解决这个问题，他会照你的方式去走。但今天他不是要解决这个问题，对，他是要解决小红书。对啊，所以他今天就是网络上常有人讲一句话嘛，就是当有一个人问你问题，他带着答案来问你问题的时候，他通常要的不是你的答案，他要的是你的把柄。对，所以他今天心里已经知道要怎么做了，他其他所做任何事情都只是借口，那个都不是理由。所以你今天讲的这几句话是解决某一个平台造成诈骗。我们的解决模式是你刚刚讲那样没有错，但他今天不是要解决诈骗问题，他是要解决小红书。最后呢，补一个我觉得网络上看到的还不错的梗，就是呢，这个有绿的就在讲说，哎呀，你们都不懂小红书的危害，那你们都在里面看到美好的生活，你就看不到，比如说在里面这个共产党的坏啊，也看不到割器官，对不对？底下就有人呛，怎么会有人想要在一个大家分享美好事物的平台上去看割器官？你这表示你这个人心理变态吧，对吧？就是大家都在分享美好的事物，然后怎么会有人就是你们怎么都不去讲一下割器官？这个人根本心里有病。谎言。我上次在他的节目我有讲，我说你这20年一直跟我说去中国大陆会被活摘器官，但是我到现在却没有一个中华民国国民告诉我他被活摘，或他的朋友被活摘，所以这个东西。我已经听了20年，但是到现在还没有一个例子出来。你知道我看到最荒谬的，就是他们去还在天天讲，在大陆那个切那个下水，因为大陆很喜欢吃下水，下水就是那种内脏嘛，然后就看那个内脏的切片有没有，然后他们就去用了一个类似人的那种断层，就是那种扫描断层的那个对应，然后长得有点像，就那个断层扫描不是会有一些圈啊什么的，因为那个是一个器官的切片，它也会有一些圈什么，他们就意思就是说，你看。真的在路边活吃，我说妈，你脑袋这边活摘了吧？你活吃真是疯了。刘世芳怎么都不阻止他的外甥去，对吧？外甥听说你要去大陆做生意，不要会被割器官，你会被活吃啊！因为我们其实有很多高官或者是明代、中央明代他们的家人都在大陆工作，但是因为也没有听说他们的家人被活摘器官，所以有时候是这样啦。我觉得谣言要止于智者啦。那今天你既然已经是一个公众人物，你是政府官员或者是中央级的民意代表，你是要出来告诉大家真相是什么？我觉得我们社会还是要理性的去面对啦，不要说一遇到政治的问题就忘记自己的理性。所以我其实一直要求自己在面对任何东西就是理性的去面对。它是对的，我们就要说它是对；它不对，我们就要勇敢的出来说它不对，不能说今天假设譬如我是国民党。今天不是民进党所做任何事都错的，不是这样。他民进党很多的政策我也都是支持，但是他们不对的东西我还是必须说出来。但是我每次一说就说我中共同路，我觉得奇怪。现在只要你不听民进党的都中共同路人，所以阿扁也变中共同路人，吕秀莲也变中共同路人，上次什么林左水还是谁都变中共同路人。之前老柯不也变中共同路人？我想4大公投的时候说支持核电是中共同路人，对，苏贞昌拿一个那个棍在那边敲，那么4个不同意还是4个同意？4个不同意，台湾真有利。对，然后这边敲说这支持核能就是为了怎么样，然后这是中共同路人就卓荣泰说我们要
启用新的核能普发14000替中共收买人心啊，是在琼台，琼结果台后来说政策哦，普发10000是什么？民进党的政绩，对，然后还要加个行政院汇发，款上面还要写行政院发，对不对？然后就是等于是很荒谬的在做任何事，而且不会不好意思。对，你看哦，你回过头来看，我说核电这个东西这么重要的一件事情，几年前哦，没有多久前才告诉大家支持核电是中共同路人，结果没有几年之后，行政院长出来说我们要启用核电，那这些年你搞了山野光电板、海野光电板，然后我们的因为电价的关系，然后我们导致我们一些通膨的问题，搞了这样子下去之后，除了某些人的荷包满满之外，全民受害。然后一连串之后告诉我，我们要启用核能哦，这个算力就是国力哦，算力需要电力什么，然后就开始在讲那一套，所以我必须请大家再仔细回过头去思考了，就是有的人他在讲事情，其实他其实并不是真正理性的在看待每一件事。是啦，所以今天其实关于我们透过这个小红书的案例啊，可以跟大家来分享，就是说最近政府针对这件事情，它其实它所作所为是真的啊，就是4个字叫做荒谬至极啊，再补4个字叫可笑至极啊，又荒谬又可笑，可是它背后它从来就是装睡的人叫不醒嘛，装死的人就不活嘛，它本来它就是没有要跟你妥协的意思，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天这样子透过这样的一个视角，然后来这个当然小红书只是一个窗口，就是未来会有更多平台受害。可是面对你看诈骗大户美国的脸书非常强势，你就从以前到现在，他们却只字未闻。好，其实很直白的讲，就是对民进党来讲，任何利益都比不过他们的政治利益，而他们的政治利益是驱动他们所有利益的根源。透过政治，他们可以绑定各种钱啊、权啊，是对不对？女人啊，对不对？这个男人啊，乱七八糟的什么都有啊。对吧？你看最经典的不就是云豹小公主，现在根本在环游世界，太爽了，对不对？一边拍美照，还可以一边酸马德啊，真的是很想喊一声马德，气死人了。然后呢，对他唱反调的，马上就要被关进去。那么现在大家不都很期待啊？这不是大家都很担心啊？当然他的青鸟很期待啦，馆长什么要进去嘛？就是像这一种非常可恶。好，那我们今天呢，把这个小红书的事件呢，做一点这个分析打理，也告诉大家说背后的荒谬属性，它大概率其实就是跟诈骗没有关系，基本上它还是一个在政府的霸权的话语限制之下产生的产物。那就试问，这样子做法，台湾还真的可以称上是民主的灯塔吗？台湾还可以真的称得上是自由之地吗？台湾还可以说我们是自由民主引以为傲吗？我想这个是一个很沉痛的呼吁了，所以我们刚才用比较轻松的方式。OK， 好，那我们今天的历史没话说，我们就透过真相，让这一些坏家伙真的没话说。那期待下一期相见，我是主持人历史一兄。我们今天谢谢宪哥，谢谢汉庭。好，那我们下期相见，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哦，拜拜。